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今次我哋要教大家點樣為 Thermomix TM21更換電纜同刀片。呢個過程唔只可以令你嘅機器運行更好，仲可以幫助你延長使用壽命。首先，確保你已經準備好所需工具，包括螺絲起子、替換電纜同刀片。第一步，首先要將 Thermomix TM21斷電，確保安全。喺機器底部揾到固定螺絲，使用螺絲起子將佢哋卸下。記住要將螺絲放好，方便之後安裝。第二步，打開機器底蓋，輕輕小心地取出舊電纜。你會見到有幾條連接線，確保記住佢哋的連接位置，或者拍張相做個參考。第三步，將新電纜按照之前的連接方式安裝好，確保每條線都穩固連接。然後將刀片拆下，檢查是否有損壞。如果刀片有磨損，建議立即更換，以免影響料理效果。第四步，將新刀片安裝上去，確保固定好。完成後，將底蓋蓋反上，然後用螺絲固定。第五步，檢查所有連接是否穩固，然後可以重新插上電源，測試機器運作情況，確保所有功能正常，這樣就完成了更換。如果你在進行過程中遇到任何問題，或者對於 Thermomix TM21有其他維修需求，我哋提供免費診斷服務，隨時可以聯絡我哋。仲有上門取件同送件服務，方便你無需出門，節省時間。最後，維修前報價透明，無需擔心額外費用。我哋專業團隊會提供最合理嘅報價，確保你嘅 Thermomix TM21保持最佳狀態，隨時為你嘅廚房提供服務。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